知识美感升华美感，并在一味强化和突出美感的过程中逐步摆脱具象的束缚。所以抽象画风的盛行是造型艺术发展的必然阶段。早期的油画兴起，把艺术的新品种引进中国，也激发了古代与现代、东方与西方的矛盾与争论。这一历史性的课题始终摆在中国艺术界的面前。今天，77岁高龄的吴冠中把这一课题比喻为造桥，他要通过新型的艺术探索，在东方和西方、古代和现代之间架起一座桥梁。西方的画和东方的画，我到高度的一个艺术上来，它比较同样，它比实际上再怎么样，为什么我是同意的？在中国的传统中，古代的东西有很多是现代的东西，和现代的东西西方是相通的。为什么是这个主义的东西？就想把这个中国古代里面的现代造型的东西拿出来放大，给大家一看。比方说，徽州那个临镇那个张学的导演图，非常临桌，但是它那个水准很强，你就一步一步一步临桌的看过去。那么你西方始终艺术里面用不了它，才能干什么？为什么说要始终体跟人文化色彩的关系来给它确定？所以你看题目，等于导演是声音，导演的是里面的听心腔，听他的心腔。因此我讲，我这个世界上开始搞一个古韵心腔。举世无双、美轮美奂的天坛祈年殿，令所有参观的人为之赞叹。然而，祈年殿的完美并非一夜之间的奇迹。500多年间，它历经数次修改，直到100年前最后一次重建，才造就了今天的浑圆与蔚蓝。世界上没有一成不变的事物，艺术只有在不断的继承与创新之中，才能日臻完善。